安那无安尼退起来啦，唔得甲滴落，唔得掉。阿爸，你敢也有在听？听着阮用心唱的歌声，不管落雨天，也是风台天，阮是走江湖的啊。阿娘，你敢也会知影？阮伫外头是真正打拼，到咱当时的酒桌，过乎恁真正头前硬气。若听到鼓声，阮的心情较快活。落魄阿姊甩有一领，演唱阮甜蜜的歌声。那听到鼓声，阮的心情会快活。我了解北京的花花，就住。上的歌声，心内的你敢也会了解？阮会来离开是不得已，三顿着爱食，唔通来畏寒，想着你唔敢来哭出声。若听到鼓声，阮的心情会快活。翻过了一山又一岭，会唱阮甜蜜的歌声。若听着鼓声，阮的心情会沉重。要讲不情愿的卡脏话，怎袂你风流的人客呀？哦，拄啊两个紧都听袂落啊，紧越过你看。哈哈哈哈哈！边啊，拄啊停伫迄边啊，听着你咧唱，我挡袂住，紧越过。我仲好啊！哈哈哈哈哈！等于哎，你莫看，说你遇到 YouTuber 啊！我来高山下找两个警察。哈哈哈哈哈！老家的故乡，阮的心情的快活。好，好，阿姐，阿姐，你右转。爱唱阮甜蜜的歌声，老家的故乡，阮的心情的快活。不爱当个黄土金母。都方便咱一个人过呀，真悲啦，阮的心情是暗淡。大家左边这条举手。等来听我吧。我温暖的。好棒！